我叫陈伟，我今年31岁，我是杭州本地人。我小孩很福根，我是绍兴上虞的。我其实这个店是21年的时候开的。我说我喜欢球鞋，才能做这个事情。我08年那个时候，我记得很清楚，那时候的杂志叫 Size 尺码，还有灌篮，我就看那个杂志上的鞋。我鞋的杂志，我现在家里都还留着。这个店的这个整体色调，包括这个 logo， 你看可以和我这个音箱和这个垃圾桶我都是统一的，然后包括门口的上面整个涂鸦的设计风格都是我和我自己的想法。9年72到这里大概是30年左右吧，跟小的大概跟那个50年多点，小的100只个鞋，从小就学鞋的，他是要苦呀。这个时候行当哦，这个时候你要合不起来，如果这个时候你要比较省力一点。像我店里现在主要是做一个球鞋的基础的洗护、修复、翻新，还有定制。我觉得我们更偏向年轻人一点。那比如说像我们现在，你看我店里有这种可以提供鞋子去换底、换气垫，包括你所有鞋子上的任何部件，比如说是魔术贴或者皮坏了，我们都可以去修。那可能传统的球鞋店它只能是给您补个胶，或者是贴个皮，或者贴个什么，就会更粗糙一点。我们尽可能的去符合年轻人的需求吧，因为我们也知道他要什么嘛。我可以把一双可能战损的伊拉克橙色给它修复成重新9成新，甚至你想要修复成基本上没有什么穿着痕迹都有可能，只要说白了客户有需求我们就能做。要这种高档鞋子哦，这种几千块种鞋子哦，那上面教人钱挺多的。那几千块的鞋子买来个说要点做哦，不一定有喊个的，有点小毛病哦，扔掉说太浪费了。那小弄还可以穿的。男鞋的鞋子也有的，那男鞋的鞋子要稍微动脑子的。持续过这次修的不好，下次再改正。这东西要边做边学的，要这种生活做过哦，是要动脑子的。哪个时候修，哪个时候喊个说，他自己创造出来的。是以前哈，以前因为补丁高头要搞补丁的，一双鞋子修过修的修的。现在修鞋面种这个一双鞋哦，要修2关的就修1次2次最多了，要修2关的就一次性就不修的。像老一辈他们做这个，做这么多年几十年，那确实是也有匠人精神的，也确实在服务他该服务的客户类型。只不过我们的出现和它的存在都有相对的价值在那边的，因为我觉得服务的客户群体是不一样的。我说实话，我觉得对我来说最大的困难，我觉得时间不够用。你来接他。好的，知道了。你不是叫爷爷接吗？不要，我要爸爸。我们忙的时候也会干到凌晨2、3点，都是经常的事情。所以说对我们来说可能精力不够，所以我可能在之后我也会准备在扩张的过程中，可能再找更多的对我们有这个行业有兴趣的小伙伴去帮我们去一起加入我们。因为我是农民，退休工资没有的，我是农村的，农民没有退休工资的，所以我要跟得动跟。今天跟得动，今天就要跟；明天跟不动，那明天再说吧。孩子们叫我不要做了。这里一般我的老生意很多的，我如果不做，他们多奇怪我的，没有啥愿望了。对，没有啥愿望了。只要是退休以后，说我们交不做以后，我们就是让他们要说个老开当当啊，去哪里去玩玩啊哦，其他没有啥愿望了。非常喜欢球鞋嘛，所以我也是去做这个生意的话，也是自己的一个兴趣爱好。这个我是一般是我的职业呀，我性质说一个职业呀。